我是小电吹风佩巴，这是我的弟弟乔巴。我们没有爸比和妈咪。小电吹风佩巴，今天的天气实在是太好了，佩巴带着乔巴到花园里吹泡泡。首先，先拿棍子在泡泡水里扎一扎，接着用三档的风吹出去。爸爸，乔巴，现在该你吹了。先把棍子在里面扎一扎，拿起来吹一口气。哦，糟糕，乔巴好像不懂得控制自己的档位。糊涂的乔巴，这样不对，不能用一档的风，应该用三档的风。没错，就是这样，你会成功的。第二天。